哎，哎呦，掉。嗯。你想一下，你想，你想，你想，好办了，好办了。哎，你想，你想，踢一下，踢一下，给踢踢踢踢踢。不要啊！什么鸭鸭？这个卤卤子来的嘞，这个卤子。哎，操你的！来来来，辣辣你要吃。来来来来来，哦哦，老弟，我给粉哥一下，看看。我操！来来来，你叫我妈妈打电话给您，看看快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睡觉不要睡觉，哎呦！等等等，我有另外一个粉可以。等一下，你要把奶牛乖放给你，我们去搞哈。我放你嘞，放你。成东西有啦。我讲的，讲哪来？这样，这样，这样，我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我中途伊爱叫人当职工，吼，不要听哈。啊，人家买啦。可能人家买。他做咩做？我别个无食咧做吼。来来来来来来，啊，可以说，可以说嘞。弄啊弄啊，什么？我唔知啊，伊年年爱踢个啦，哟。不要啊！面包要不要？面要吃就吃。帮你吃面包，要不要给吃面包？面包给吃。你看我弄这个给你吃，我做这个。这个可以吃。哎呀，快睡觉啦，睡觉啦，睡觉啦。可以可以吃起水一点，你拿下药。那个那个叫个叫。奶奶，你喝一口看看，喝一口看看。真咸，伊袂晓，侬咸袂晓诶。可能伊吃一口就卖吃药啦，哈哈。你试看，你试看，试看，妹妹，你试试看。给帮你放这边了，试试看啊！我给你试试看。那个。啊啊啊！对啊对啊对啊！啊，这这这这，你不是要试吗？你把拧扭给试。啊？啊啊 ？No。No。连你要什么？和奶奶睡觉啦！你这样玩玩玩玩。OK OK OK OK， 别停，别停，别停，别停。OK OK OK OK， 爸爸给你试一口，爸爸给你试一口，你试一口看看，我 OK。我也帮你吹回家，就一点点就好了。来，我试一口给你看看，来。OK， 我给，我给你看，我给你，我给你给喝。要不要啊？不要弄啊？要不要？不要啊？不要啊？嗯，我听你，我听你，怎么讲？我这讲我这，我讲伊啊，讲我这，对吧？我讲伊啦。哎。啊，这有汤的，伊就买这种大大饭，大大的爱吃。这个呢？这个，这个卤肉没有没？啊，饭了饭了，都是一个大车，有一点就无啊，你看 TT 哦，啊，开始天凉了，一个大车，对嘞。没四点，你知道叫做四点，你知道叫做你没有四点叫，是我搞错，新加坡叫四点叫，不然你要四点四个数，可是去了新加坡叫四点叫，搞错，我不一定是，我不一定你知道四点叫，你听啊。我现在四点不是起来啊，没去四点不去。啊，那叫等下嘛，转来了。转来也涨个嘛，也看涨个咩啊，明涨啊。明涨啊，你大楼靠有涨了吼。什么街？你大楼靠有该涨了。你大楼靠帮你涨。我你莫记得爱买一涨一零保税掉的，伊有该涨一下啊，周末。降落地了。
你手笨，你手笨，再学手又笨，你手笨，你慢慢拿掉，拿掉，拿这边。OK， 好，没有了，OK， 连奶，包括的方式。我本来帮你洗一下，你都不会吃的，要吃，哎呦，帮你洗一下，辣椒辣椒有啊，哎呦。
了打击，而且还去跳楼，算是厉害的。这根本不是我的错，到现在还不觉得是自己的错。警方都说了，君的爸爸摔下楼是意外，跟我完全没有关系。在法律上是没有错，但在道德上呢？你利用了我，就害了我的朋友和他的家人，真的觉得没有错。我是王征。哈利马总统发表劳动节献词时表示，我国应该更重视技术工人，改善他们的薪资和职业前景，并给予他们更大的肯定。国家环境局针对最近流传的一则短信表示，尽管最近天气炎热，本地未来几周的气温不太可能达到摄氏40度。星展银行将捐出350万元支持滨海艺术中心每逢星期五、周末及公定假期在户外剧场的各种免费节目。朝鲜批评美国和韩国发表华盛顿宣言具侵略性和敌视朝鲜，令区域及全国和平濒临更加危险的边缘。以上就是五点的快报60秒。推荐你用 Lucerna， 而我们全家也改变了生活习惯。 Lucerna
掌控你的生活。我是子宁，等过来等一下呗。看到我现在这个样子，是不是很开心啊？我是应该开心的。我就想跟你说，每个人都要为自己所做的事情负责任。
要回来，你的什么节你也是无做两码代志。对。规日要，免久要咪？你带他同个吗？带他跟只妈咪去无忘记。那肯定是买药，不能跳嘞，不跳嘞，应该是买药嘞。啊？啊，这一只应该上面有胶吗？肯定应该是买药，应该是买药，肯定哦。有胶，哎，这早里早里买啥跟你？啥跟你？一只应该胶吗？肯定没胶嘛，对没？买。这个是这个无药最松啊，因为压松啊。无压，伊是水甲伊的啫喱呢，落去甲伊。几多啫喱啊？甲这个番人叶尔。番人叶啊。甲野椒尔，野椒。做野椒啊。野椒是向后端倒落去尔。哦，无放野椒啊，无放泡面浆啊。伊啊，一只野三块买四只，十块。啊，买了，多少钱？啊？五百米饭。五百米饭？五百米饭？这什么来的？五百米？哦，五百米啊，五百米的饭啊，哦，嗯。
Thank you.
不要喝啊！阿叔不要喝啊！这摸一下，那边好不好？你看上一遍的姑娘不等破了就没有了，怕死人了，别放倒定过。别穿衫裤，你看那边，那边，看那边，你看都是你的报应。
认识我，让你好认真的，你给我是上天，我保护不上天。
先走了。虽然以后我们只是竞争对手，不过还是要祝福大家工作顺利。希望大家更上一层楼。哎，那你们步步高升啊！后会有期。再见，拜拜。Jazz， 现在伟堂和洛奇都走了。是女人，你怎么可以叫她去卖身？她是她。
钱的事呢？那是意外，跟我完全没有关系。那是你还是利用了子宁不是吗？你自己想想，子宁问了你多久了？说真的，我们还是比较喜欢以前的洛奇。天选择为了报复不择手段，但是你不应该伤害无辜的人。我不能够改变已经发生的事，但是还是可以弥补的。植物
同成分，呵护肌肤，迷人香气，同时提供最佳抗菌保护。全新 Dettol Active 保证凝沐浴露。Yeah.
不喜欢的，冬瓜啥的，冬瓜啥花？谢谢谢谢。
存乃人体需要的部位，能持续滋养并改善皮肤和发质，维护关节和骨骼的健康。喝水是很好，加海洋纳米胶原肽不是更滋润 Japanese fish collagen nanopeptide 是您改善肤质关节和骨骼的最佳保健品之一。
为戚肯清。还有一天，我15岁的时候，爸爸妈妈就离婚。我是来自一个单亲家庭，我爸爸很快就组织了新家庭，我跟着妈妈，但是他一直忙着工作，一点都不关心我。那时候我正在叛逆期，一直觉得妈妈只是忙着赚钱，一点都不爱我，我甚至很讨厌她。你妈妈跟我妈咪不一样，你妈妈只是因为工作原因而忽略了你，但她没有利用你去伤害别人。谁没有犯错啊？难道你想要一辈子生你妈咪的气，不原谅她吗？你为什么要帮她说话？你不是很讨厌她吗？你妈咪会变成这样，是我还有你爹地造成的。要不是我们先伤害她，她不会想到报复，也不会想到伤害任何人。你应该记得你妈咪以前对你多好吧？可是她真的变得太多了。可是她唯一不变的是对你的爱。给妈咪多一次机会，不要因为一时的倔强失去最宝贵的亲情，知道吗？伤害了你，你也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
他真的这么说。
没有汤了，你老大伯呢？没有汤了。我电话是三百几啦。唔该，阿朱丽。哇，今朝都等来送回来啦，等来。哎呦，黑风不要吹，哎呦，靠起去了，好哦，哎呦。Thank you.